立法院第十一届第二会期即将展开，二号和三号各立法委员将陆续报到。不过，就来看到行政院114年度编列的总预算超过3兆元，前四支支出最多，第一是社福最多有8310亿，教育科学文化位居第二，占6050亿，经济发展上也有5386亿排第三，国防的预算也创新高，有4674亿元，占第四。国防部选定在台九线拓宽工程的某一段作为战备跑道，因此在国防委员会的立委黄仁表示，台九线道路拓宽成战备跑道，冲击部落居民生活范围，战略政策逐步向东扩张，多方面都仍需持续讨论。因为两铁的建辟战备跑道会影响他们的生计，包含农业的发展。那另外，因为它的面积在临近500公顷，当然还有周边的话可能会涉及到1000公顷，所以我希望他们找一个替代的方案。土地的去留也和经济发展紧紧相扣，在财政委员会的立委吴立华在第一会期也不断谈到原保地是否可以作为担保品进行借贷，因为很多原住民保留地不具有经济效益，也让很多拥有原保地的族人丧失取得中低收入户的资格。除了建立原保地的建价机制，新会期也将把原住民保留地贷款信用保证作业要点草案列入推动方向。那这个部分呢，我们也会去责成要求原民会，就是尽快把这个要点把它弄出来。那在我们另外一个卫福部的部分呢，就会去根据这样的一个要点去做一个放宽的认定。那相信呢，也可以帮助我们现有的很多族人的边缘户。而在原乡的经济发展也和当地的基础建设有关，在经济委员会的郑天才将持续监督在预算会期中华东建设以及国家发展委员会的资源分配。那另外就是相关的其他的部会，包括其他的委员会预算的这个部分要积极的来审查。那如果是没有编列到的，当然就必须要做主决议，希望他们在下个年度能够去编列。接下来的预算会期，除了各部会间的预算审查外，在原住民族的健康权、文化教育权和都会地区原住民族相关权利草案等持续酝酿中，也将在新会期送进立法院审议。原住新闻记者吴溜立法院采访报道。